草原上下雨就像下镜子一样，嗯，草长得越高，嗯，然后牛羊越胖，我们去热热乎乎吃个羊杂，嗯、哎，可下大了，快，嗯，小小爷子学习呢，都这个点了还没吃饭，我学啥呀？小爷子你好好学习武装大脑就行，我做饭啊、哦，哎，先切羊肚，哎，这个是羊百叶，先拿下来，先切金钱肚。 就这样长条长条的切，今天人多多切点啊。羊肚切完了，看这么多，再切点羊肺，再切点羊心。 再切点羊肥肠，肥肠大块大块好吃啊！把腌也切好了，也可以炒了，爆炒羊杂。嗯，多少来嗯，来，先放油，油热了放葱葱蒜。 火了火了，放豆瓣酱，多放点儿。火了火了，放干辣椒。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儿，滴滴羊他放。哇、啊，火了火了，开始翻炒。 弟弟把青红辣椒拿过来呀、啊！好嘞，弟弟到。哎，哇，这个还得翻炒一会儿。鲜盐拿过来，再放一点咸盐。这个要放细点盐呐。好嘞。哇，这熟了，盘子拿过来呀、啊！ 羊杂可以出锅了，劲上来了哥，那不挺好吗？马上就可以吃了。嗯，好了，你就快拿进屋。